来，拿去。为什么你又有弹珠汽水？怎么那么好？有求必应。喝一下，喝完，喝一下，我一口就喝完哦。可以哦，要喝完哦，喝一口。一大口哦。好了，一点点而已了。你要哪一个？你要不要跟我交换？要不要？要。啊，你那边还有没有东西？你用汽水空瓶跟叶交换一个冰淇淋。他们一定有偷看我。那你想要知道是谁在偷摸我的身体呀、有没有好可爱？路过来，你太大声，你看都不理你了。对，轻轻摸它。再摸它的。对，轻轻摸它，然后不能跟它大小声。三，他有听到吗？有吧？